4个其实数量上也差不多了。我说4只啊，数量上也差不多了。可以藏了，箱子里边是1只，哎，在柜子后面藏了3只。那么高的箱子它都能穿出来，我的妈！目前看不到，其他的垃圾不用搞吧？啊，你把你那个袋子给我，你弄的垃圾我给它收一收。但是里边有好多。美女接一下啊，好臭。